那为了让大家更了解 overfitting 里面的这些内涵，所以呢，我们做了一系列人工的实验，来秀这实验结果给大家看，说 overfitting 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在一部分的实验里面，我们用这样的方式来产生资料。我们还是想象我们在一个一维的回归分析问题上面，所以 x 只有一个维度，然后我要做回归分析。那我怎么产生我的资料呢？我用一个十次多项式来当做我的目标函数，我十次多项式就是这个蓝色的这条线，这个十次多项式，然后我在这个十次多项式上面加上一些的杂讯，然后加上杂讯之后来产生我的资料点啊，所以我的资料点是那些黑色的点，大家就可以看到说它跟那个十次多项式是有一点点的距离的。好，在另外一部分的实验里面呢，我则考虑一个50次的多项式。好，所以大家看到50次的多项式就比10次的多项式更弯弯曲曲一些了。好，不过呢，这50次的多项式我不考虑这个有杂讯的状况啊，也就是说这50次多项式，但是我不再加上任何的杂讯。我们要了解的事情是这样，今天造成问题的 ，OK， 左边会出问题吗？右边会出问题吗？到底什么时候会出 overfitting 这样的问题？好，然后我们怎么做呢？我们用2个不同的 learning model， 一个 learning model 我们说叫做二次的。二次的意思是我考虑所有的二次多项式，我用这个 quadratic 的 regression 的方式去找出一个最好的 G2， 根据我的资料去找出一个最好的 G2， 那我把它用这个绿色的颜色来画在这边。然后呢，这个如果今天是这个另外一个模型的话，我则考虑10次的多项式。比如我有2个 ，OK， 想象有2个人好，2个学生，一个学生说我只会2次多项式，然后他看到资料，从所有的2次多项式里面选一个最好的。另外一个学生说，我会所有的10次多项式，当然是10次以下的多项式，他从所有的里面去选一个根据他的资料他觉得最好的。好，所以我们有一个绿色的学生，有一个红色的学生，我们想要知道哪一个表现得比较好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看他们的结果怎么样。好，在这边呢，我先秀了这个，如果今天是我的目标函数是一个10次多项式不过呢，我在我的资料上加上了一些杂讯的时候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那我们可以看到 ，OK， 今天如果我看 E-in 的话，那么 G10 所达到的 E-in 是比 G2 来的好的。G10 的 E-in 是 0.034， 那 G2 的 E-in 则是 0.060。好，这是为什么？因为那个红色的学生应该比较聪明嘛，他会比较多种的多项式，他比较多种的多项式里面做选择的话，自然他是可以达到可能比较低的 E-in。不过我看E-out 的话，好惨啊 ！G2 的那个学生他达到E-out是 0.127。但是我如果看 G10 呢，号称比较聪明的那个学生，他达到E-out是 9.00， 非常的大。所以用我们学到的术语就是什么 ？overfitting 发生了，从什么overfitting 在什么样的过程中发生了？假设我们从 G2 切换到 G10 的时候，我们发生了 overfitting， 我们的 E-in 下降了，可是我们的E-out 上升了。好，所以左边这样的情形，我今天是10次多项式，我从2次切换到10次，发生了 overfitting。好，另外一边，我今天的目标是50次多项式，我从2次切换到10次，发生了什么事呢？你说2次切换到10次，感觉很好啊。2次的话，那个笨笨的一定没有办法把50次做好，切换到10次，好像比较有机会吧。好，我们先看 E-in。E-in 有没有机会？E-in 有，怎么样呢？今天 G2 的 E-in 是 0.029， G10 的呢，好低啊， 0.00001， 低好多啊，所以看起来的确 G10 是做的比较好，没有错。但是如果我们看E-out呢，我们看E-out的话，你会发现，今天 G10 的E-out糟的一塌糊涂啊 ，G2 的还 OK 啦，反正0.120，所以呢，虽然不是一个很完美的数字，但是也不算太大。G10 的是多少？7680。你说哇，怎么这么大？对啊，你如果看这个图的话，你会发现它跟我们之前
产生那个50多项式，这个高高低低的一点也不像。OK， 有时候50是高的时候它就低，50是低的时候它就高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发现，即使把因应做得好有什么用？没什么用啊，它的ER非常的差。所以在这两个情形里面 ，overfitting 都发生了。如果我从 G2 换成 G10 的话 ，overfitting 都发生了。好，所以呢，这边就产生了一个很奇怪的情形，大家脑袋里可能会有个疑问啦，说我们刚才不是说我们两个学生吗？一个学生是这个红色的学生，他号称比较聪明一点，他会2次多项式到10次多项式，好，1次多项式到10次多项式都会。然后呢，这个学生他号称比较不聪明一点，他只会1次多项式跟2次多项式。那如果今天这两个人都知道目标是10次多项式，目标对不对？我们说我们的目标是10次多项式产生的所以我们目标是10次多项式我只是加上一点点 noise。你会说，乍听之下好像会10次多项式那个人比较有赢面他会10次多项式，我们的目标又是10次多项式，他应该要比较有赢面才对啊。可是事情不是这样，我们刚才已经秀给大家结果说，好像比较笨的那个学生，比较少的那个学生，居然赢了。所以这很奇怪啊，这个学生明明已经放弃了。我说放弃的意思是什么？他本来就不会做10次多项式嘛。OK， 所以如果我们决定要去问那个只会2次多项式的学生，我们已经放弃了要做到完美，绝对放弃了，因为10次多项式你用一个2次多项式做到完美，那是不可能的事情。好，但是他如果赢的话，这代表什么？这哲学上这是个很有趣的事情，我把它称之为以退为进。我这边写这个 concession for advantage， 这其实就是以退为进的意思。退什么？他说我不要能力那么强了 ，OK， 但是他实际上收获是他的 EOUT 变成比较好。好，这是一件很特别的事情，我想大家以前可能没有想过。如果今天我是一个老板，我跟你说，你去做一个机器学习问题，然后我们这个问题呢，应该差不多是10次多项式可以解决的你的目标是10次多项式，你可能一定会找一个有10次多项式的模型去，你根本就不会想到你要用一个2次多项式的模型，然后居然还可以做得比较好。好，所以这是一件很有趣的事情，就是你就算知道你的目标是10次多项式，你真正用10次多项式，不见得会做得比较好。那为什么会这样？我们来看看所谓的 learning curve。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 ，learning curve 是什么 ？learning curve 描述的事情是我的资料量有多少，我的横轴是我的资料量有多少，我资料量有多少的时候，我的 error 到底怎么样子变化？那我们这边画的是 linear regression 或 regression 类的方法的 learning curve。那其他的方法其实也有类似的。如果我今天是一个会做2次多项式的那个学生的话，他的 learning curve 会长什么样子呢？我们说 learning curve E in 跟 E out，OK， 在一个固定的 hypothesis set，VC dimension 是 finite hypothesis set 下，我们应该最后会到同样的点上。如果无限多的资料的话，我的 E in 跟 E out 应该要做的差不多好。不过在我有限的点的时候 ，E in 会比我能够做到的converge 过去的那一条会稍微好一点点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看到那些资料，我可以对它做一点点 optimization 的动作，所以我的线会往那些资料点靠一点点，所以我的 E in 会比我能够做到的真正收敛的那条线要低一点点。然后我的 E out 呢，则是高一点点。OK， 因为我往我看到的点靠了一点点，但是这样在我没看到的点那边，好像如果那边有 noise 的话，我等于是移了2倍的距离。好，所以这是 H2 的这个 learning curve。如果我今天切到 H10 呢 ，H10 的 learning curve 呢，你会发现，长得差不多，不过 E in 跟 E out 距离拉大。我们现在对这件事情已经很熟悉了。为什么 E in 跟 E out 距离会拉大？因为你的 VC dimension， 你的 model complexity。好，所以如果看这两个图的话，你会发现它们长得很类似。然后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呢？最重要的事情是在左边的这边，左边这边也就是 n 很小的这边，所以这是左边的这个区域，这是左边的这个区域。你把左右两张图比较，你会发现左右两张图比较的时候 ，E in 一定是右边的比较低
它是 H10嘛，对不对？它会比较多，所以 E 一定是它比较低。然后 E out 呢，则是右边的那个比较高，有那个 E out 隔很远，拉得很大，拉到高高的那边去了，所以 E out 一定比较高。所以在左边的这个区域，无论如何，你的那个看似比较聪明的学生都会 overfit， 他最后 E out 的结果，他最后考试的结果都不会考得很好。这叫聪明反被聪明误。你很聪明，你把你的应用做得很好，但是因为你太聪明了，你会了太多的 hypothesis， 反而你的 E out 做得不好。好，所以这里告诉我们什么？在左边那个区域，只要你的资料量不够多，比较笨的那个学生，不要想太多的那个学生，搞不好会有好处。好，所以你资料量不够多的时候，千万不要钻牛角尖，不要一直想，搞不好你用一些简单的 hypothesis 来解释你的资料，虽然不完美，但是你还会有一些隐念。好，那我们刚才讲的另外一个 case 是没有 noise 的。什么没有 noise？ 我们说你今天如果是个50次的多项式，然后我没有加上任何 noise。好，我们还是一样，我们还是有两个学生，一个是比较聪明，我看似比较聪明的那个红色的 G10， 另外一个是看似比较不聪明的那个 G2。我们刚才的结果告诉我们说，在这个情形里面，两个都做不好，对不对？两个都没有办法做50次多项式。那两个都知道没有 noise， 但是没有 noise 的状况下，好像 G2 还是做得好了。你说很奇怪啊，刚才有 noise， 这个 G2 做得好也就算，因为你说 G10 是这个去靠近那个 noise， 所以做不好。那现在没有 noise 的，为什么 G10 还是做不好？我要问大家的问题是这样：你觉得真的没有 noise 吗？你说在这种状况下，我是50次多项式，我一个2次的，一个10次的，我真的没有 noise 吗？实际上，从右边这个线这样弯弯曲的跳来跳去，大家可能也看出来了，在这个情形里面是有 noise 的，是有一些不一样的 noise。什么样的 noise？ 就是你今天要学的事情很复杂，很复杂，造成这个弯弯曲曲的线，这个弯弯曲曲的线10次的也做不到，2次的也做不到，然后这些差距其实都是 noise。比如说，当你今天要学的事情很复杂的时候，实际上这个复杂度也造成了类似我们刚才看到的 noise 的影响。那我们在下面的一段里面，我们会更仔细的探讨这样的影响是怎么一回事。好，那在我们进入下一段之前，我们这边呢说有2个学生，那我们问问大家说，根据我们刚才的讨论，你觉得在这4种情形里面，有哪些时候或哪个时候这个 R，OK， 这个比较看似比较笨的这个学生，会赢过看似比较聪明的这个学生？好，那大家看了题目之后，我希望大家能够选到正确的答案是4。我们实际上探讨过1跟2，所以我想1跟2对大家来说是没有问题的。那3呢？3就是一个更困难的，什么意思？我今天的 target 又很复杂，然后我又有这些 random noise 在里面，所以想当然尔，这个大家应该可以推论一下，用你的这个工人智慧推论一下说，这个情形 R 应该也会做得比 O 来得好。